大家好，欢迎来到阿汤的历史世界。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下方订阅和小铃铛。创作不易，感谢大家支持。人类作为地球上唯一具有高等智慧的物种，一直以来都在努力探寻着人类起源的真相。到底人类是如何从自然界的诸多物种之中脱颖而出，最终拥有了其他生物不可比拟的智慧的？近日一个北大专家的惊人发言，答案轰动全网，完全颠覆了人类历史。他认为这要从人类的起源说起。关于人类的起源，主要有三个流派：进化论、神创论和外星生物创造论。他认为所谓的神创论和外星生物创造论很可能说的是同一个事儿，只不过鉴于古人对所谓的外星人和高科技的理解能力受限，所以才演绎出一套所谓的神创论出来，这样更容易让人理解和传播而已。而所谓的进化论，到现在为止很多的证据都表明进化论很可能是伪科学，人并非都是进化来的。在诸多的证据里，有一项前不久公布的研究成果最具说服力，那就是美国的一个基因研究组公布的一项研究结果。专家们通过对地球上的物种和储存在美国基因库中的 DNA 进行研究，最终发现地球上 90% 以上的物种都是在10到20万年前突然出现的。也就是说，这些物种是在某一个时间段突然就在地球上出现了，并不是如进化论所说是一点点进化而来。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进化论是在怎样的情况下被创造出来的呢？当时达尔文创造进化论的时候，正是资产阶级革命和工业革命如火如荼的时候。那个时候，人类在生物学领域也取得了长足的进步，人们的思想也更加开阔，迫切地渴望能够摆脱宗教的束缚，进而使得基督教神学备受冲击。而进化论的出现正迎合了当时人们的需要，抓住这个缰绳，人们便有了摆脱宗教和神创论的力量。所以进化论自被创造出来以后，就以最最主流的地位统治了学术界100多年。那么问题来了，如果当初推翻神创论的进化论是错的，那是不是说当初的神创论才是真相呢？要解答这个问题，咱们还得从旧约圣经谈起。在旧约圣经中，第一卷就是创世纪，里面详细记载了神创造的人的过程。今天咱们就来回顾一下。在创世纪中记载，神在第六天按照自己的样子创造了两个人，亚当和夏娃，并让他们管理伊甸园。在伊甸园的中心有两棵大树，一棵是生命之树，一棵是智慧之树。当时神就告诉亚当和夏娃，这个园中结的所有果实都可以吃，除了智慧之树的果实是不可以吃的，吃了就会死。说完这个话，神就离开了，留下了亚当和夏娃看守园子。突然有一天，夏娃就被一条蛇诱惑吃了智慧之树的果实，然后又让亚当也吃了。结果吃了智慧之果的亚当和夏娃就突然有了智慧，他们似乎一下子就有了羞耻心，觉得裸露身体是非常不好意思的事情，于是就用无花果树的树叶遮挡住自己隐私的部位。神很快知道了这件事，神非常紧张，因为他怕亚当和夏娃再去吃掉生命之树的果实得到永生，于是就把他们赶出了伊甸园。通过这段描述能够提炼出很多信息，首先，神是按照自己的样子创造了人，其次，人当初被创造出来的时候是没有智慧的，后来偷吃了智慧之树的果实才有了智慧。第三，神知道这事儿非常紧张，怕他们再吃掉生命之树的果实获得永生，于是赶紧把他们赶出了伊甸园。第四，最开始神的不怕亚当和夏娃吃生命之树的果实的，因为神曾经告诫他们不要吃智慧之树的果实。但当他们吃了智慧之树的果实之后，神就非常害怕他们再去吃生命之树的果实。也就是说，神不怕他们获得永生，怕的是拥有了智慧的他们获得永生。其实从一开始，神所担心的就是他们去吃智慧之树的果实。
总结起来，人是神按照自己的样子创造了没有智慧的物种人类。在人类没有智慧的情况下，神并不担心人类获得永生。与此相比，神更担心的是不能让人获得智慧。所以当人悟识了智慧之果，拥有了智慧之后，神赶紧把人驱逐出伊甸园，以免已经拥有智慧的人类再获得永生。大家想想，有了智慧的人类再获得永生会是什么？没错，是神。本来神创造出人是为了给自己看园子，或者说神创造人类可能是在做某种实验，人作为实验的对象被放养在了伊甸园。但是后来事情发生了实时性变化，开始朝着不受神的控制的方向发展，于是神只好将人驱逐出伊甸园。当然有人或许会说了，既然人吃了禁果，那神为什么不亲手毁灭了人，而是将其放生呢？这个问题咱们稍后再去分析。咱们先说说创世纪中关于神创造人类这段是不是有些似曾相识。没错，是人工智能。人开发人工智能其实也是一个非常矛盾的过程。一方面我们希望人工智能能够代替人类做更多的事情，而另一方面我们也非常担心一旦人工智能自发创造出智慧，就会对人类产生极大的威胁，这种威胁很可能是毁灭性的，所以人类要非常小心地处理。这是不是和当初神的一些做法很相似？虽然创造了人类，但是要谨防人类拥有智慧。咱们回过头来分析，为什么神在知道了人类有了智慧之后，没有毁灭人类，而是将人类放生了呢？试想一下，如果人类开发的人工智能机器人突然有一天自己拥有了智慧，人会怎么办？是毁灭掉，还是将其放养到一个不会威胁到自己的地方，然后再观察和研究其是怎么获得智慧的？因为智慧的产生对于人类自己也是一个谜，想要从人工智能机器人自行产生智慧这事上寻找答案也是无可厚非的。再试想一下，当人创造的机器人有了智慧之后，如果你想要从他身上找答案，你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是给他设定一个生命周期，绝不能再让他获得永生，否则这个人类所创造的东西将彻底不受人类的控制，甚至很可能有一天毁灭人类，取而代之。那么神是不是当时也是这种心态呢？话说到这儿，与其说是当初人类是神创造的，不如说是拥有了极高智慧的类人物种创造了人。当人有了智慧之后，就将人类放养到地球，通过观察人类的发展和演化，找到解开他们智慧起源之谜的答案。这个更高级的神到底是什么样，我们都不清楚。但是每个人的内心深处都有隐约的感觉，有一位神的存在，只不过这个神的形象实在是太模糊了。神的概念可不是古代人科学不发达，对自然界的畏惧而产生的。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如果你是独生子，没有弟弟，你有没有可能某一天走在马路上，突然看见一个人长得很像你弟弟，走近一看才发现认错人了？当然不可能，因为你根本没有弟弟，怎么可能把其他人错认为你的弟弟？如果人在畏惧自然界之前，心里并没有神的概念，那他们绝对不可能只因为恐惧而下出神的概念来。人只有先心里本来就已经有了神的概念，并且模糊地知道神使人畏惧的大能，才有可能因为对闪电、雷鸣等自然现象的畏惧而把这些错认为是神。
有些人认为古人对未知世界的畏惧而想象出了神的概念，是典型的本末倒置。